赶紧到慈梅家里来接我一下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我什么意思？你的好闺蜜说他们家水管爆了，我本来是好心过来帮她，结果这是个骗局。你有在听我说话吗？快点，江湖救急，现在只有你能来救我了，快点！你没长腿啊？你自己走啊！你怎么说话呢？我要是能走，我会给你打电话吗？ 是你好闺蜜在密码锁上，她做了手脚，现在走不了，你快点儿！废什么话呢？我跟你说啊，我的闺蜜这么好，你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，你就从了她吧。